这一路走过来，确实是风景如画。就是要我们画画吗？湖湾盘形出写生的好地方。所以我们接下来要挑战的项目就是和绘画有关。绘画接龙，用绘画的方式词语接龙，根据词语尾字字音接龙出另一词语，8分钟内完成接力。对，啊，对对对对对。什么玩意儿？啊，我知道了。 这是啥呀？这真不知道了。你们看不懂吗？你看看所有小朋友的表情，现在懵了，还要懵了。